们过几天呢，就是情人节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农历新年了。那我趁着今天，那也要讲一下，每次我们假日节期来的时候呢，我们一般都会遇到的有一些挑战。假日节期来的时候，有一些人呢感觉到孤单，或者有些人只有懂得要忙。但是我们一定要问，到底为什么？就是假日节期来的时候呢，各位有没有发现，我们的心里面就产生有一些需要？比如说情人节来的时候呢，我们想说很需要跟我们所爱的人，我们配偶出去啊，跟一些朋友，所谓 Valentine， 对不对？我们要出去逛街玩看电影，有一种风气在影响我们啊。或者农历新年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人就是需要忙啊，不忙不可以啊，不忙整个身体不舒服啊，要忙着做事啦，忙着打扫家，忙着买菜买肉啊，忙着探亲啊，都是在忙。然后有一种需要，好像人人都这样做，我不做的话很奇怪，或者我觉得好像我不做的话，或者我没有人陪我出去啊，没有这样热闹的话，我感觉我自己很可怜啊，好像一个人很孤单的感觉。各位，我们人都有这个需要吧？但是各位一定要知道，当我们在做这一切事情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要的是什么？我们是在要满足我们心里面的一种需要。各位有没有发现，你说是外在的环境来的吗？是人或者风气，每个人都这么做我就要做吗？好像是，好像外在的环境，人的需求风气带来一种需要，所以我必须这样做我才感到平衡。但是各位如果深思的话，各位这个合理吗？如果你好好想，我自己问我自己，如果我天天跟我孩子每天都用饭啊，吃开心，对，为什么就年夜饭这么重要？那就那个东西不吃，或者说吃的不是这么好这么丰富的话，感觉不对吗？如果我天天跟我的配偶相爱，那一定要情人节那个时候。所以有时候呢，我们在受影响，我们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在做同样的一件事情，然后呢我们很需要做那件事情。当然我不是说你们不要吃年夜饭哦，不要出去 holiday， 你们在家一个人成为很孤僻的人啊，我不是这样说。但是我要讲的是，很多时候我们在做一样的东西，我们没有问为什么我们需要做，然后我们忘记主来做。你忘记主来做的时候呢，你是单单为了要满足那个需要，那个心里面的一种意义，找到那个意义，找到那个喜乐，那个开心，你认为是喜乐是开心的事情，然后你就一直这样做，然后日子就这样过了。所以在这个假日节期里面呢，我们就发现我们有时候人就慢慢在一种恶性循环里面，我们被一种风潮风气推动着影响着，一年过一年，对不对？一个假期过一个假期。那有一些人呢，就在这样的时候呢，就是有时假日来的时候呢，哎呀，我就是很害怕了，在这个时候就很孤单，我就知道孤单感要来了，对不对？有些人因为每一个假日假期里面都没有得到这种满足，或者有一些人就是没有意义的忙，然后久了之后呢，对自己的心灵不好。各位有没有发现，所以有时候忙完了之后呢，有些人最后只有累，就是埋怨，然后跟旁边的人的关系不好，有时候就这样。或者有一些人就是哎呀，又过了一个假日自己度过之后呢，就是孤单寂寞。各位，我们都在受这方面的影响，人都一直在受这方面的影响。各位，我们不难看见的，我们这个世界的人，都是被一个需求来推动的。神造人有需要，但是那个需要里面有上帝。这个世界没有上帝的要满足需要的时候，你看他们的样子是什么？需要发，要发的时候就是买彩票，买什么 40 这些东西，赌博，就特别好像在这个时候要发。这个是没有上帝的人啊，有上帝的人呢，就是忘记上帝，忘记的问题，忘记了就做这些东西啊，劳劳碌碌，忙忙碌碌这样做了，然后久而久之，一年过一年。当然，我相信这里的人哦，没有要发哦，要买 40。如果你要买的话，我为你祷告啊，买什么输什么啊。那这个先讲啊，奉主的名祝福你们啊，你的祝福在基督里面啊，那已经在基督里面发到完了啊，没有再发的啊。你再要发就是你没有得到基督了啊，各位了解我意思吗？
为什么讲到这个呢？所以呢，讲回来啊，所以这个假日节期来的时候呢，有一种很强烈的需求力跟引诱力，每一个人的心里面都会面对的，因为风气、气氛本身是一种力量。那么我们基督徒呢，就落入两种的结果。哦，第一就是我们在这样的风气里面，我们被吞吃了，被这样的风气吞吃了，所以我们所想、所感、所做的都是这些。所以一般人要找的意义，我们也想找。一般人喜欢的热闹，我们也想这样热闹，但是做这个的理由不知道，就这样被牵引着走，这是第一种。第二，不然的话，就是你在这样的时候，你很清楚的知道神的美意，你活在主的引导里面，你做每一件事情里面，你会知道这是主叫我做的，你心里面因着这个，你得了主的赏赐，然后你所做的凡事亨通，尽都顺利。阿们不阿们？各位，只有这个两个了，一个就是你被牵引着走，然后呢，你不知道为什么你忙忙碌碌，或者说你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卷入这种无聊孤单的感觉，过了，就是你所想所感的已经受影响，或者另外一个东西，你得胜。我知道不容易啊，这些是不容易的东西，所以各位一定要检讨反思，不代表你今天听了一次的信息，今年你会成功啊，但是你每一次过了年，或者过了一个假日之后，你一定要问啊。那么说你情人节，哦，我一定要做什么，对不对？哦，要玩啊，要出国啊，要什么啊？或者哦，就是圣诞节，哦，圣诞节买礼物啊，就这些东西都一直在做，要送啊，要给啊。新年一家、两家、三家，就一直要看，一个一个家就看，对不对？有些人在看这个当中吵架，哎，我要去这边，他要去那边，吵架，对不对？你新年原来是要蒙受神的祝福的时候呢，因着那个事物来吵架。那我们基督徒也要做这些东西嘛？你说，我们基督徒也有亲人要探访，对不对？要贺年这些东西，对。但是你要知道，神在引导你们，神在引导你们，你们一定要受圣灵引导。你们为什么不受圣灵引导呢？因为你们自己有一个固定的想法、理想，我一定要这样做。各位，你每年一定要做一样的东西吗？你一定要吃一样的菜，你才有心里爽快吗？你一定要这个要做吗？这个每一个家庭都要去吗？你有没有想过那个意义在哪里？当然有一些是不能不去的，对不对？我们长辈们有一些地方好不容易一年一次探望他们，有些东西是不能不做的，但是其实有更多的东西是不一定需要天天做，每一次每年都要做，不一定的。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，那个里面呢，有主安放的他的带领，他的引导，他教你怎么度过那个假日，能够很充实的度过。那你要寻找，所以呢，每次没有寻找的时候呢，就是过后又进到一种恶性循环。各位，人很难从失败学习的，因为你失败了，第一，因为你没有去想为什么我让自己失败；第二，你做习惯的东西，你做习惯的东西呢，成为一种体制，就算没有意义，还继续在做。所以，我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要知道，主给我们的带领是不一样的。以前我的孩子长大的时候呢，有时候新年，哎，有一次很奇怪的，没有什么人探访啊，很奇怪，对不对？只有人家来我的家，完了之后哦，看了父母，晚上我就去我的岳母的家，岳父岳母的家，完了。有时候上帝是这样带领，有时候呢，特别有很多人需要带领，有很多人要看，要探访。有一年我记得在除夕的时候，哦，除夕每一个人都赶着要去吃团圆饭，对不对？哎，那年刚好我记得有一个姐妹，好像是 Trina 姐妹，哎，她的父亲，最近刚刚就是那时候不久前就牧养她，在 那段期间几年前，然后忽然就有一个感动来，哦，就是这个老人家没有人跟他一起度过，哦，那我也刚好不久前探访，就是吃团圆饭之前，哎，路过他一下，带着一两个孩子，那时候孩子还小，那探访他一下，哎，那时候他很喜乐，哎，进到他的家，看他一个人，那每个人都车路上都没有车了，对不对？没有车子了，就去探访他一下，就半个小时，然后来赶去我父母的家，我们就吃团圆饭。哎，心里面何等的满足，主啊，我做了你叫我做的事。我不是说你们每一个人都要这样做，但是总是你会知道，
每年每个节期假日，上帝有不同的带领。是不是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圣民是要寻找上帝，因为我们遵行了神的旨意，那个是永远被纪念，永远长存，现在我的心灵里面也能够得到满足的。这就是我们基督徒神圣的地方。我们所做的总是跟一般的人不一样，就算做一样的，我们的精神也是不一样。所以可能当人人都忙着要过年的时候呢，你的一个不一样是什么？你要参加聚会的。我跟你们说，如果今天没有来主日就去买菜的，那买菜买不到还是什么，或者买菜买到也是不好。我跟你们讲，这就是今天你要主日要的，你没有遇到，没有来到神的面前呢，那一般的人都忙着在挤啦巴萨啦什么啦，在埋当中吵架了，那我然后 气氛不好，那过什么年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一般的人都做一样的时候，你做不一样的。当每一个人只有要满足自己肉体的情欲，对不对？新年来就是啊，要吃要玩要发财，要一个身体的肉体的欲望，对不对？我并不是说你要吃就是肉体的欲望，你们了解吗？忘记主来吃的，忘记主来寻欢的，那个叫肉体的欲望，你们了解吗？就是每一个人要满足肉体的欲望的时候，你是要受圣灵的引导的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圣经说现今的时代邪恶，你们要爱惜光阴。邪恶在哪里？邪恶在一般人受那个环境风气来影响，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做，为了做而做，或者为了要满足人的压力需求来做，但是做了之后没有意义的，邪恶的，浪费你的光阴的。你要知道你的光阴是多么宝贵，你每一刻你探望的每一个家庭，你接触的每一个人，你讲的每一句话要祝贺人的。各位，我们圣徒这是何等宝贵，所以你要查验，你要知道主怎么带领你，他教你做什么，他教你做什么。当你这个节期假日很快就会过的，我跟你们讲，多两三天四五天就完了，那时候神不会问你你忙了多少，你爽快没有，你煮了多少菜啊，这次上帝不会问你这个东西，上帝会问你的是，你有没有看见我与你同在，你有没有遵行了我的旨意，然后你有没有祝福了那困苦的人。在这样的假日节期里面，这样的机会里面，你祝福了有一些需要的，就会问你这个东西。所以我们所有重生之人的良心啊，都要问自己的地方是这个了。就祝福你们啊，这是很重要的信息哦。我跟我自己说，新年的时候不要给各位太压力哦。那他是新年来的时候要给你们挑战，没有压力也需要有挑战，不然各位到忘我忘主的境界来被牵引，这样就不好的哦。